各位侨胞，欢迎大家收听收看2022全侨健身西班牙中国中医师学会抗疫公益系列讲座的第四场啊，也是我们的这个最后一场啊。今天呢，是由蔡健医生呢给我们带来针对新冠的医学气功锻炼及自我推拿办法。在我们的这个讲座正式开始前呢，请允许我呢，对蔡健医生进行一个简单的介绍。蔡健医生呢，1987年毕业于北京中医药大学本科，1992年。上海中医药大学硕士班，1999年以副教授身份由北京中医药大学公派到巴塞罗那做中医教育及临床工作。目前呢，他是世界中医药联合会亚健康专业委员会的副会长，也是西班牙中国中医师学会的会长。我们知道这次呢是也是我们这个讲座呢是我们这个西班牙华侨华人妇女联合会和我们西班牙中医师学会啊联合举办的。同时呢，蔡医生呢，同时呢，他还是这个这个气功，推拿方面的这个专家，他是世界西医学气功学会常务理事，西班牙医学气功学会会长啊。那个接下来呢，就由蔡医生给我们带来今天的讲座。蔡医生，大家好啊，今天咱们进行这个系列讲座的第四讲啊，第四讲。我呢是这个，就是在第一讲的时候，咱们互相也都认识了哈。我是那个，西班牙中国中医师学会的、会长。咱们这个讲座呢，主要是为了帮助西班牙的华人在抗疫方面呢，能自己做一点事情，对吧？就是消除一下这些咱们叫什么，这些恐惧情绪呀、不良的这个。这些作用的影响啊，这样的哈，那么这个讲座呢，我想呢，就是因为这次讲座的题目呢，大家也都看到了，对吧？是这个针对新冠的医学气功锻炼及自我推拿的方法啊。那么这个方法呢，肯定是不能光讲理论，要练啊。所以待会儿呢，我们这里呢有这个。演示，希望大家呢，就是待会儿演示的时候呀，有一点地方在自己周围，有那么两平米的地方就可以了，大家可以一起做一下。这个西班牙中国中医师协会和这个咱们这个西班牙华人华侨妇女联合会的这个系列公益讲座呢，前面已经讲了三讲，是吧？讲了这个中药、艾灸、食疗免疫，那么都是提高免疫力啊，应对新冠的。那么这次呢，这个做气功方面的这个啊。这是我们这个咱们这个讲座的这次的广告宣传的，特别感谢呢咱们这个西班牙中国驻西班牙大使馆的这个大力支持，还有各个媒体的支持啊，为了让在西班牙的华人更多的人能够了解这个讲座，能够从中受益啊。好，那么因为这个讲座咱们是在一月的时候就已经定下的，是吧？虽然现在咱们这个疫情有所缓解啊，但是呢，我想这样一个讲座呢，对今后这个咱们广大的华人朋友啊，能够找到一个自我保健、提高自己抵抗力、免疫力的方法啊，不光是用于治疗新冠了。那么你如果学会了这样一些方法呢，对于这个提高自己的这个生活质量呀，对吧？少生病嘛，最起码都是有一定的帮助的啊。因为咱们这个直播呢，有可能有一些个西班牙朋友也在看，所以这个我写了一些个西班牙语的这个就是 PPT 上写了啊。那么咱们华人呢，主要就看这个中文的就好了。那么一开始呢，我想先介绍一下啊，为什么？因为在一开始的第一讲的时候，我也说了哈，就是中医啊，在这次新冠疫情的这个抗疫过程中啊，起了一个非常巨大的作用啊，非常有效。而且呢，可以从我们中医的观点啊，可以说是一个决定性的作用啊。因为咱们在这个武汉的疫情咱们都看到了，刚开始是个什么情况，后来呢，这个当中医进去以后，建立了中医方舱以后，那么很多的这个病例啊，就是阳性的病人或者轻症的病人就不再转重了。因为这个新冠实际上本身并不是那么可怕，它可怕的是什么呢？传染性太强，一下出现了大量的病例，
而这样大量的病例呢，其中就有一部分人他会变成重症，那么就需要进 ICU。 当你一个城市所有的医院的 ICU 都被占满了的时候，那些重症病人他就没有办法得到救治，他就会死亡，这是可怕的，对吧？但是如果你有很多人感染都是轻症，或者通过一些方法控制住了啊，比如说中医中药的方法，那么呢这个就没有关系啊，就是现在大家也在传说，是吧，就是一大号感冒。所以呢就是说咱们要在战略上要重视啊，但啊在战术上要重视敌人，在战略上要呢藐视敌人。所以呢像这个咱们只要是做得好都可以，没有问题啊，不会让它成为一个大范围的很严重的疾病。这也是呢这个图标大家可能有些人会知道啊，它是世界中医药联合会的图标，那就是 World Federation of Chinese Medicine Society 啊。这个是什么呢，就是世界在全球的最大的中医的联合会啊，基本上就是所有的重要的联合学会都在这个联合会里头啊。那么这上写了一个日期，2020年4月22号啊。那么当时呢就是武汉的抗疫啊已经获得了完全的胜利啊，那么呢这个后来呢为了把中国的这个抗疫的经验呢让世界上更多的人知道，那么世中联呢就是在网上举行了一个这种会议啊。那么当时有70多个国家参加吧，我记得好像是。那么当时呢就介绍了中医抗疫取得的巨大成果，而且呢主要是介绍中医怎么采取什么措施，因为大家都知道刚开始出现问题的时候一直是用的西医的方法，但是这个死亡率一直在那里挺高的。后来呢是怎么开始控制住了呢，就是中医的介入啊，这个后面我会简单说一下。这个会议，这个网络会议上呢，当时张伯礼院士就是参加了，大家可能这时候抄了几个照片给大家看一下啊，就是要有一定的说服力。为什么给大家说简单说一下这个呢，就是说一定要对这个中医有信心啊，你如果信心没有了，那你杀敌那是肯定不行的啊。这个张伯礼院士当时也是在这儿是吧，发了言给他介绍，因为他是这个武汉抗疫的中医方面的总指挥嘛，所以把当时的情况介绍了一下。而且他说了这个能看到吗，我这好像有点看不到，就是上面这个用就是是个国际会议嘛，要向全世界推广中国方案啊，我这个好像不太全看的。好的啊，这样一个情况啊。然后呢在他的这个介绍当中呢，我们就知道要中西医结合，就一定要中西医结合。重症的由西医来治，那轻症的刚开始感染的或者预防，中医效果是要好很多的啊。另外呢，这个刘清泉教授，那他是这个原来北京中医药大学附属东直门医院急诊科主任啊。那么呢，后来由于在2002年 SARS 的时候啊，他的贡献非常突出。后来调到北京市中医院当院长，那么在武汉的时候他也是去参加医疗队去了一线啊，武汉一线。那么他呢主要是这种重症怎么治啊，他这个给这个大家都看到，而且他分析了啊这个病大概怎么回事呢，主要是湿毒疫啊，湿毒疫。那么主要是湿，然后呢有毒，那湿在中医讲最容易伤哪个脏器呢，主要是中医人伤脾胃，对吧。毒在这一次呢主要伤的是肺啊，所以呢就是肺和脾胃的这个胃病啊受影响，然后导致的这些严重的后果哈，比较严重。好，然后呢这个后边他也出了一些个这个处方啊，就怎么治疗啊这些的处方，这样也写了脾肺气虚兼有湿热胃清啊，就是辩证之中的之一了啊，一个症型，就是因为病人的症状虽然有它大多数相似的地方，但是相似之中也有不同，那还要进行一些辩证用药才能起到好的效果啊。哎，这个是什么呢，这是当时另外一位专家，当时三位专家啊，在这次会议里三位最重要的专家，这个是张忠德副院长，他是广东省中医院的副院长啊，张忠德教授。这个大家看可能就知道了啊，这是在教当时啊在方舱医院里教病人练气功
啊，这是他当时讲发言的时候发出来的一些个那个当时的情况的照片儿，这是前面简单介绍一下啊，就是给大家呢提高一些信心，对中医啊，不要认为呢中医是可有可无，在这次抗疫过程中，中医可以说起到了决定性的作用啊，因为它起码控制住了，不让你的重症病例再发展啊，这个呢，在另外一次之后的，也就是半年前吧。一次会议中，大家如果看，可以看到这儿是2021年11月7号，一个星期天啊，就是现在是2022年的2月嘛，对吧？就是4、5个月前开了一次什么呢？叫做天津中医药大会欧洲校友会成立大会啊，暨张伯礼院士学术思想研讨会啊。那么在这个也是网络的啊，那么当时我也是参加了。那么在这个会上呢？张伯礼院士说呢，就是说进入中医方舱的病人没有加重或病情恶化的病例，因为进入方舱医院，大家都知道当时就是阳性，肯定是你检测阳性或者已经有一些症状，但是不重，进入方舱，对吧？重症就进入西医院了，去抢救去了，对吧？那么只要是进入了中医方舱的，没有加重啊。所以为什么我在第一次上课，咱们就是刚开始讲的时候，就是。那个邱大夫讲的那讲的时候，刚开始我说了几句，我说要对中医有信心啊，而且我们就从西班牙的实践来讲，从我本人吧，就是说这个治了20多个，就咨询啊，电话咨询、指导、治疗20多个人，200多人没有加重的啊，因为后来我回访过没有加重的啊，所以呢一定要有信心。这个呢，当时也是，这是一个 PPT，是当时张伯礼院士的一个 PPT 啊。他说那个后来开这个表彰大会啊什么的啊。那么咱们这个习仲直接说了是吧？中医药在防治新冠，在防治新冠疫情中发挥了重要作用。你们要系统的总结经验，以便今后传承发扬，也可以推向世界做出贡献，对吧？这就是。中医药肯定将会对人类的健康事业起到做出巨大的贡献啊！这是当时的一个，也是一个网络会议。就是说，从市中联的这个会议呢，可以看出呢，这个根据专家们的建议吧，咱们可以看出有3点啊，怎么针对这个新冠？一个是要中西医啊，中医西医相结合；第二个呢，中药、针灸、推拿、气功等疗法相结合；第三个呢，还有一点叫做。接受被动的治疗和主动的功能锻炼相结合，啊，这3点就是说，病人你不能只是被动的去接受医生的治疗，你自己什么都不做，要有主动的锻炼啊，就是刚才咱们介绍的气功，是吧？因为气功这个东西，中国人基本上都知道，但是真正在实践的人太少了，而且很多人对它是有一定的偏见的，这个是实际情况，对吧？我也知道。那么，这个把疾病身体提高啊，这个免疫力提高，咱们讲正气，中医讲正气的这个提高，抵抗力提高，那么就需要呢介绍一些个方法。那么咱们前面已经介绍了一些个方法了，对吧？这个是咱们前面中药啊，茶疗啊，也茶饮呐、啊。那个艾灸啊、食疗啊都挺好。那么咱们今天呢，就介绍医学气功和自我推拿啊，那么防治新冠，这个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啊。那么为什么说医学气功呢？因为气功种类很多啊，有的人可能对气功多少有点了解的都知道，气功从传统上分五种啊，有这个道学气功，有佛学气功，有儒家气功。啊，有医学气功，还有呢武术气功啊，比如说少林寺武术气功，对吧？但是呢，在中医药大学，就是中国的中医药大学里头，它有一门课，就是叫做中医气功学啊。这个我写着呢，都这几版，这是几个版本的书啊，的封面。每年出版的呢，就这是比较早的一个，94年啊，因为大家知道。十年动乱呀，就是文化大革命十年动乱，把这个气功完全否定啊。但是呢，后来再重新恢复高考啊，逐渐的又恢复了，又逐渐出现啊，又加入到这个课程里边了。所以呢，这个就是大家看一下这个几个版本啊，
一直到16年，就是最近的这个版本啊。这个进入正题，就是说咱们这个气功怎么练啊，怎么样能够提高啊？我前头的所有的介绍就是为了铺垫一下，给大家增强一下信心啊。但是具体要怎么练的这个事情，我想这本书大家都知道啊，这个叫《黄帝内经》啊。那么它的《黄帝内经》的第一篇叫做《上古天真论》啊。那大家都知道，所有的书这第一篇是非常重要的啊，他这个把你这个整个这个书是怎么回事，他提纲挈领是吧？那么这个在这一篇里呢，皇帝就说了哈，叫做"余闻上古有真人也，提气天地，把握阴阳，呼吸精气，独立守身，肌肉若一，故能受蔽天地，无有终时，此其道生。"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上古的这个很有学问，很懂各种事情都懂的人呢、啊。啊，很有造就的人呢、啊，他们要就不因为不一点点解释了哈，就是要掌握天地自然规律，要知道什么是阴阳，要会呼吸，要会保持精气，自己的真气，对吧？那么还要守神，独立守神，是会独处而守神，就是精神内守啊。然后呢，肌肉若一，就是机体呢要协调统一，只有这样的话呢，才能够受蔽天地，就会与天地同寿，对吧？这就是道，我们可以长生久世啊，这是一个。然后岐伯呢，这岐伯是皇帝的老师了，他就跟你说了，那上古之人呢，要其知道者啊，咱们经常说知道，你知道不知道？你要是不知道，那就是不知道了啊。那么知道就怎么回事呢？要法于阴阳合一，术数饮食有节，起居有常，不忘所劳。故能神以行迹而尽终其天年，度百岁乃去啊！他说，你要想活到一百岁，而且呢，神行不衰，那么需要怎么样呢？就需要懂得一些阴阳术数，还要呢，饮食上要有条理，起居时间要有常态，要有一个规律啊！而且呢，不要过劳。那么这样的话，你的形与神俱，就是神和形啊，就是精神和肉体两个都要很协调统一，那么这样的话呢，才能够维持身体好，才能度百岁乃去，是吧？下边这句话也是了，这个叫虚邪贼风，必知有时；恬淡习物，真气从之；精神内守，病安从来。啊，那虚邪贼风是什么呀？像咱们现在讲的这个，新冠这个戾气，是吧？这就是虚邪贼风，但是不只是这个了，虚邪贼风范围很大啊，六淫外感，六淫。过了以后都是叫做虚邪贼风啊，但这次这个戾气就非常传染性非常强，所以叫避之有时，你要知道怎么回事你就可以躲避它，就没有问题，是吧？另外还要什么呢？还要恬淡习物，就是你不要欲望太高，只有这样的话真气才能在你的体内保持这个一个很充盈的状态。那么还得让你的神呢要内守，就是不要神外驰，就是你的思虑不要多，天天你的精神状态都在外边，那么你的注意力都在外边啊，这个就不容易使你的真气在体内保存啊。这个跟你说的就很清楚了，对吧？这是《黄帝内经》说的。说这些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因为后边咱们练功的时候你的精神状态是怎么样，怎么练，它会直接影响到练功的效果啊。这是从大面上咱们了解一下中医是什么观点啊，就是对于保这个维持一个身体的健康状态是什么观点。那么中医的这个理论体系的主要特点是什么呢？主要有两个，一个叫整体观，一个叫辩证论治啊，这个大家要知道一下。很简单的啊，什么叫整体观呢？就是人体是一个有机的整体，就是你比如说咱们现在说啊，精神科医生看的是一个东西，消化科医生看的是一个东西，说这个内分泌医生看的另一个东西，在中医不是这样的啊，精神和肉体是统一的，各个系统各个器官之间也是统一的，不能分开来看啊。那么这是呢一个方面。另外呢，人要以环境周围的环境啊要密室密不可分的。那么周围环境包括什么呢？自然环境、社会环境、家庭环境以及各个方面的，只要对你有影响的都是周围环境啊。也是从中医方面来了解。另外一个呢就是啊，辩证论治咱们就不说了，因为这个太专业了，这是给专业医生说的啊。那么咱们平常要了解一点中医呢，就知道周围环境是对你影响很大的。
那么这个中医的特点和西医来讲呢，就有很大的区别啊，因为西医基本上是你哪儿疼哪儿出问题就是治疗哪儿，而且从治疗来讲，西医基本上是属于这个叫做对抗性治疗，是吧？你这个东西指标低了，我就给你吃点，这个指标高了，我就弄掉点，来个病毒了，我就把病毒杀死，对吧？但是呢，这种头疼医头脚疼医脚这个方法呢，也不是说不可以哈，但是呢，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啊。但是现在呢，西医也开始出现了一些个叫做个性化治疗啊什么，是吧？这个呢，就是可以这么说吧，向中医靠近了一步啊，这个大家要了解一下。另外呢，中医的哲学基础啊，咱们讲中医的哲学，大家说哲学有什么用啊？任何的一门科学都是在哲学指导下发展的啊，这个大家，我想学习过哲学的人都知道，自然哲学的人都知道啊。那么中医的哲学基础是什么呢？一个是精气神学说，精气神啊，一个是阴阳学说，一个是五行学说啊。阴阳精气神就是说人不是就是一个肉体啊，还有他的精神，而这个肉体和精神之间有一个桥梁，就是气，中医讲的气啊，中国传统文化的气。那么阴阳学说说的是什么呢？就是二元论啊，不是说那个世界就是非黑即白啊，就是都是相对的啊，所有的东西都是相对的，而且这个相对的这两个事物之间它要有一个平衡啊，这是要大家知道的。另外五行学说不是说就是啊金木火土金水这五个物质啊，这是五种代表物质，实际上说的是五种自然界的五种运动变化的方式啊，这个大家要知道一下。那么说这些什么用呢？就是说在医学气功的锻炼中啊，那处处要体现出这个中华传统哲学思想，特别是道学理论的应用啊。比如说中国传统哲学认为，是吧，天人相应，阴阳平衡啊，要顺其自然，做事情要顺其自然啊。又说呢，要上善若水，不争处下啊，就若水嘛，往水往低处流，对吧？那么呢，无为而无不为啊，就是说你要达到什么问题，最高境界就是你不去做，它就达到了。当然了，这个要扩展开来，那就非常大的话题了。大家就知道有这么一些个说法，对吧？另外呢，《道德经》大家可能都听说过，对吧？老子的《道德经》，他说呢，叫做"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啊，这些东西呢，在练功当中呢，都会随着练功的深入，都会要接触到，是吧？那么在中医里呢，我们一直都认为叫做天人合一，就是说外界的天地的这个大气的变化对人的影响是非常大的，而且呢有一个叫人体是一个小宇宙啊，就是自然界是大宇宙嘛，人体是小宇宙，就是自然界有的东西人体里都有，人体里的变化能够反映出自然界的情况啊。这个给大家简单说一下，先有一个概念啊，待会儿咱们练功的时候呢要接通自然气这样的一个情况啊。好的，这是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啊，这个不能，我简单说一下吧，就是因为这是我今天临时加了一点啊，就是中这个在中医界有一句啊，中国的这个传统说法有一句啊，叫做不为良相病为良医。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作为一个医生，他掌握了，因为中医的基础理论是来自于道啊，就是咱们道学，就道，咱们不说道教，就是道学，因为先有道学后有道教，对吧？那么良相是什么呢？大臣呀，辅助国家治理的呀，啊，那就是说把人体都看作一个是什么，就跟一个国家似的，它里头有君臣佐使啊，就是这个有皇帝，有大臣，有特使，对吧？这样的有辅佐的人，这样呢才能把它统一协调。那么你这个国家治理的好和身体治理的好，从根本哲学的观点来看是一个事情啊。那么呢，所以现代咱们这个世界哈很乱哈，因为大家都知道这最近又开始乌克兰啊俄罗斯呀开始乱，是吧？但是从总的规律来看，你要是能够了解到天道的变化，我们讲啊，就说呢东升西降，这是一个总的趋势，谁想挡也挡不住啊，就是说从颠倒发展来讲，东方文化将升起
那么从道学思想来看，单极世界不可持续。什么是单极世界呀？就是美国一国独大，这样的世界是不可能持续长久的啊。那么从人类命运来看呢，叫做共同发展是必由之路啊，就是只有大家都好了，这就咱们刚才前面讲的阴阳嘛。你不可能咱们中医有一句话叫做孤阴不生，独阳不长，不可能一个方面一直长上去，其他方面都不长啊，那样就是一个不平衡，不平衡的状态是不稳定的状态，必须是共同发展，平衡发展才能稳定啊。所以呢，咱们从如果你了解一些中国的传统文化，那么你就会知道，你就会认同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思想是符合天道，符合自然之道啊。美国第一的这种做法是不能长久的啊，这是大家了解一下啊。作为中华民族的一员，我说咱们应该了解懂得践行中国传统文化，增强民族自信心啊。这是今天临时加里来给大家说一下啊。那么现在呢，咱们就回到气功。气功是什么呢？这是一个气功的定义啊，就是教材上的啊，中医大学教材的气功的定义叫做调身、调息、调心三调合一的身心锻炼技能啊，调身、调身、调心三调合一的身心锻炼技能。那么这个问题呢，就是什么是调身、调息、调心啊？待会儿咱们呢练一下。我给大家呢一边练一边解释就会了解了。调身，调身就是身体了，动作了，调息呼吸，调心就是你的意念在哪里啊，这是这样一个情况。好，这就是气功。那么下面咱们还说了还有一个方面，咱们要介绍一下推拿哈，这是推拿学的教材，也是大学的啊，中医大学的。这个放小了有点看不清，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那么推拿学呢不用多说啊，一分钟说来。是推拿学的治疗啊，它有两大类，一类呢是骨伤科呀这方面的治疗，另外一类呢就是内脏啊、妇儿啊、五官科的这些的治疗啊。这个呢就是，但是在这个治疗过程中呢，它要求什么呢？一个是手法治疗，还有一个叫做功能锻炼啊，这地方写着呢，但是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因为不能放大嘛。这个功能锻炼呢，当然了气功锻炼也算一种，但是你也有说啊，我不气功锻炼太悬，什么集中精力啊，注意力集中啊，这个我就做体力锻炼也可以啊，也可以，但是你一定要针对病人的情况病情来进行指导，医生指导下的锻炼啊，不是说你随便去 gymnasio 去锻炼一下，这个就起不到治疗作用，或者起不到这个功能锻炼是起到什么作用呢？由医务人员指导患者进行的这个教学锻炼，以巩固延伸临床的治疗效果啊，要起到这个作用啊，这是推拿啊。所以呢我今天为什么讲这一讲啊，说我们气功的这个锻炼与推拿相结合，因为两者结合相辅相成，可以提高效果，也锻炼效果啊，练功效果啊，就有这种什么作用呢？就是安心神呐、扶正气啊，对吧？所谓扶正气就是提高免疫力嘛，咱们通常讲的去病邪就是排除病毒，对吧？通经六理脏腑，那就是脏腑之间，咱们中国人口头就说了五脏六腑，对吧？那五脏六腑之间它要协调功能，才能够身体健康啊。另外呢，要通畅。对吧？中医讲不通则痛啊，实际上这儿疼那儿疼，什么原因呢？不通畅啊，要通经络理脏腑啊，这是咱们这个。好，咱们具体到这个新冠啊，讲到新冠，那么好，咱们都知道新冠有哪些症状呢？啊，发烧啊、干咳啊、胸闷呀、疲乏呀等这些症状，是吧？那么咽痛啊、腹泻呀、湿嗅湿味啊、皮肤出疹呢、啊？啊，这些症状大家都知道，都很常见的哈。新冠的病人都有这些症状。那你仔细分析一下，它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那么从这些症状，通过中医的辨证论治，它最主要影响的就是两个脏器，一个是肺啊，一个就是肺的系统。我们不是说就是肺脏啊，因为中医是把人体分为五个，按照脏腑嘛，五脏对吧？咱们说五脏六腑，那么五脏呢是五个系统，对吧？但是这五个系统之间是相互联系的。那么呢，一个是肺的系统，一个呢是脾胃的系统，就是呼吸系统、消化系统啊。
湿嗅，呼吸系统吧，湿胃，消化系统吧，那腹泻，消化系统吧，咽痛，呼吸系统吧，对吧？肌肉谁主啊？脾主肌肉四肢，肌肉酸痛，对吧？然后呢，这个疲乏也是脾胃脾的问题，脾气虚啊，疲乏呀，对吧？所以呢，通过这些呢，咱们就知道最主要是脾胃，因为前面介绍那个刘清玄教授，就是北京市中医院院长，他去武汉一线，他在发言的时候当时说了，那主要影响的就是脾肺啊这两个脏器。那么从这个分析呢，所以根据这个情况，我们今天练功啊，不练全套的，主要呢教这个针对新冠这个啊，一个是脾，一个是肺的系统，一个是脾胃系统啊。那么这样的情况呢，就是说教几个简单的方法啊，练功的方法，然后呢自我按摩也是啊，增强肺的系统和脾胃系统的功能，那么这样呢可以在预防新冠呀可以起到作用。那么如果当然了，如果大家有感兴趣，以后说我不光这两个系统，我估计还有其他系统的毛病，我也想练练，那以后可以跟我们联系的，咱们可以进行进一步的讨论啊。那么练功这个医学气功呢有多种啊，咱们最常知道的什么五禽戏呀，对吧？五禽戏，八段锦，对吧？这个大家都知道，现在国家体育总局啊推广的健身气功啊，八段锦、五禽戏，对吧？这个都是咱们这个可以练的啊。那么今天呢，我们以什么为这个代表呢？来练呢？咱们就练八段锦，因为什么呢？你只要练八段锦的头三节，就能对新冠起到很好的预防治疗效果啊。那八段锦这个口诀大家可能都知道，是吧？双手托天，理三焦，左右开弓，四射雕，调理脾胃，虚丹举，五劳七伤往后敲，对吧？摇头摆尾去心火，双手攀足固肾腰，攥拳怒目增力气啊，增气力，这写的增力气啊，背后七天百病消啊，就是你简单的看一下，这是什么呢？理三焦，三焦是中医的一个脏器。三焦是什么呀？最简单的说吧，就是我们的胸腔腹腔里头除了有脏器之外的这些所有的空隙都叫三焦，你就这么理解就好了啊。他说空隙呢也是个脏器吗？啊，有的人说这不是扯吗？不是扯呀，大家都知道这个外部空间，咱们现在说什么外部空间什么都没有吗？实际上什么都有，咱们真正认识到的这个东西就是咱们现在能够观察能够测量的东西只占什么呢？只占整个所有物质的 4%， 对吧？咱们讲啊，剩下的 90% 多咱们都是探测不到的，因为人类的科学技术没有达到，对吧？那就是所谓的暗物质嘛，对吧？所以呢，这些暗物质对我们生活有没有影响啊？当然是有影响的啊。那么在中医里呢，这个三焦空隙本身就是气的通道，也是水的通，水液代谢的通道，在中医里讲它就是很有作用，是吧？另外呢，左右开弓四射雕，这个呢主要是针对哪一脏器的呢？它主要是针对脾，这个肺的啊，主要是针对肺的。然后调理脾胃虚丹举，这第三点啊，就是脾胃的啊。你要说再稍微多一点，那五劳七伤往后敲，就是你要是更多的脏器有问题啊，因为一个脏器出问题会影响到其他的脏器啊。那么如果这样的情况呢，你可以多练一点也可以，当然是由于时间的关系呢，咱们今天呢就主要讲的这三个这个一开始的这三节，好吧。这是一个方面啊。那么小林现在可以把这个镜头切换到那个教室吗？我们给大家给大家先演示一下。我们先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大家如果有地方呢，就是房间有地方呢，就是两平米这个一个地方就好了，跟着先做一下，然后咱们再说呢这个具体怎么做啊。好的，这样吧，那你们就开始可以做一下吧。咱们就是先做一个预备姿势啊，预备姿势，双手于两侧。
身体那个正直，头顶悬，身体放松啊，就是咱们讲的松而不懈啊，这个姿势的预备式。然后呢，稍微好，现在可以开始做。啊，吸气，呼气，啊，做一个呼吸，然后开始。Ocho hoyas，八段锦第一节。Inspira，Expira，Ins。Expira, ins, ex, ins, expira。啊，这是一遍啊，这个叫双手托天理三焦。una vez más。吸气，呼气，吸，呼，吸气，呼气，吸。呼，这是第一个动作，叫做双手托天理三焦啊。那么当然了，前面咱们讲了要天人相应呀，要与自然之气相接呀。咱们这个地方呢，可以加一点意念啊。我简单说一下，他们做的时候，我简单说一下啊，因为咱们这个不是一个。完完全全的教这个气功的一个班儿，但是大家了解一下啊，以后有什么具体问题可以跟我们联系呢，也可以想具体学一学都可以啊。咱们再做一次。那么你们做呢，我就说一下这个意念啊。Hacemos una vez más, voy diciendo la atención. ¿Sí? Okay, empezamos. 好，开始。啊，上升，下降，天气下降，把人罩在其中，天气啊罩住我们，然后呢，地气上升，与天气相沟通，然后天气下降，使身体呢如沐浴，再一次上升，咱们叫捧气灌顶，与打开百会。啊，然后呢，天气下降，把身体清洁一遍，冲洗一遍，在里边。啊，这个动作的意念就是这么个简单的意念啊，就咱们刚才前面说的啊，形以神聚啊，就是说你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呢，要有一定的意念加在里面，那么效果才会好啊。一个是有动作，一个是配合呼吸，一个是呢要有意念配合啊。这个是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啊，介绍一下。这是第一个动作啊，下边呢我们做第二个动作啊，abrir el arco 啊，做第二个动作，第二个动作要什么呢？就是左右开弓四射雕啊，就是开弓的姿势，但是它主要是锻炼的是肺啊，就是把这个肺的功能呢，给它肺气啊，充实，然后呢把肺的功能这个给它这个促进一下啊。OK，好，开始，开始，啊，意念随着手上升，吸气，跨步，呼气，吸，呼，吸，呼。继续继续，先左后右，吸，
呼，好，再来一遍，吸，呼，哎，再做一遍，好，大家注意他们的手啊，食指和拇指，吸，食指和拇指打开啊，这主要是什么呢？刺激肺经和大肠经，哎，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对吧？OK，呼。啊，re go ahead，你把哈，啊，这就是这个第二个动作，动作很简单啊，就是这样的，要动作与呼吸相配合，而且也有意念啊，也有意念，咱们就不在这里，因为这个学的话要先学动作，然后配合呼吸，然后加意念，一步一步来啊，这个是第二个动作。一会儿咱们再整个的连着做一遍，大家跟着做一遍可以啊。然后呢，咱们做第三个动作，叫做调理脾胃虚单举啊，调理脾胃虚单举。好，咱们开始第三个动作啊，开始，empezamos，吸气，呼气，放松。现在手对着这个，就是两掌啊。对着这个胃、脾胃啊，身体放松，内脏也放松。好，现在转球啊，抱球嘛，咱们要转，左手在上啊，OK，抱球，mantener un ratito 啊，这个时候呢，也是意念在脾胃要特别是胃啊，胃肠这个地方要放松。然后呢，好，吸气，inspira。呼气，expira，转球，ira，relaja unos segundos 啊，这样就是抱着球，这个和内脏沟通，站个几秒钟，再吸气，呼气。转球，吸，呼，好，转球，Globo Grande，啊，回到这个抱球，就是咱们平常所说的站桩的动作。对吧？但是呢，这个掌心要朝着脾胃这个位这个高度，那么这样呢，可以呢叫做补充这个脾胃之气。然后，好，re go ahead hacia estómago，然后把这个球呢逐渐的抱向脾胃，啊，调整内脏啊。有时候练的时候，它这个脾胃啊、胃肠会有里头会有动啊，就是它那个咕噜咕噜响啊。然后，bajando hacia los pies。然后那个手现在开始下降，沿着胃经啊，咱们这个每一个脏器都有一个经络系统嘛，然后沿着胃经一直到送到把这个气下送送到脚啊，这是咱们这个第三个动作啊，叫做调理脾胃虚单举啊。而且当时刚才做的时候呢，没有因为内容很多，一个动作里头有很多内容哈。当时做的时候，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当他们做。上举下撑的时候，来做一下上举下撑的动作。对对对对，就这个。Los dos, sí, OK。在做这个的动作的时候，身体要往略微的往后仰啊，身体要略微往后仰。大家可能当时因为是正面看嘛，看不出来。为什么要略微往后仰呢？那就是要拽呀，要咱们讲抻筋是吧？那经络也需要抻，就是拽这个脾胃啊，脾经、胃经。啊，这两条筋，OK，抱球，Go ahead, Global。啊，然后呢，Global Grande，Global Grande，OK，啊，那么就是这个聚气，然后呢通经，就是有这么个作用啊。所以为什么我们叫医学气功呢？它的所有的动作的设计，包括呼吸，包括意念，都是以。中医的基础理论，它是有联系的。
这个，所以就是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情况哈。OK，go ahead。好，就是现在逐渐把这个抱站桩出来的这个我们中医讲的这个气，对吧？送到这个脾胃消化系统，然后调整，然后呢结束，那么通经到脚啊，那个手 poco poco bajando las manos hacia los pies 啊，一直到脚。那么经络的脾经胃经都是在身前，对吧？然后呢一直到下面去啊，这就是这个动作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啊。好的，这是一个方面啊，我不知道这个时间已经好了，把这个三个咱们做一次吧，连贯的啊。如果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我们也有一个录像，大家以后也发给大家看一下啊，或者这个以后后边再说啊，可以看着练一下。那么咱们现在这个把这个给这三个动作咱们完整的做一下，好吧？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好的，这个就是起始式，两脚打开与肩同宽啊，身体中正啊，这个头顶悬啊，两手呢略微抬起，两手和那个胯之间呢要有一定的这个，就已经在抱一个小球了啊。咱们做一次的 ，hacemos una vez de sube baja y luego empezamos， OK， 就是咱们做一次的升降，然后开始做这三个动作。好 ，OK， 开始 ，empezamos， inspira， expira。OK， 开始八段锦 ins，expira，ins，expira，ins，ex。好，再做一次。Another, once again， 吸气，呼气，吸，呼，吸气，与天气相通，呼气，用自然大气清理身体。吸，打开百会，与天气相通，呼，通过人体从内部清理身体，内气浊气啊，浊气下降。OK， 好 ，segundo， 开始 ，empezamos， 好，吸气，呼气。Paso lateral. 吸，呼，吸，呼，吸，呼。Recoge， 结束，吸气，下降，呼气 ，OK， 这第二个动作啊，然后呢，咱们做第三个动作啊 ，tercero， 吸气，呼气，放松，转球，这个时候呼吸是自然呼吸。放松脾胃，吸气，呼气，转球，吸，
呼。转球，吸，呼，好，转球，吸，啊，转球的时候要根据手要呼。啊，当手抱在胸前的时候，要和自己的内脏相连接啊。Globo Grande，抱大球，Recoge，逐渐向脾胃内收，Bajando，啊，然后逐渐通经，啊，通脾胃经向脚。OK，这就是咱们今天介绍的三个动作啊。这是一个方面，好的。那么下边呢，我们简单介绍一下什么呢？几个按摩啊，就是两个按摩了，就是一个是促进这个肺系统的这个功能的按摩，一个是调整脾胃的按摩啊，就是自我按摩推拿啊。刚才已经介绍了，推拿有很多手法，这个咱们就不说了。但是一般的呢，有按揉啊。这个叩击呀，这样的一些个手法哈，擦呀，这些捏呀，这些的手法啊，咱们就不多说了。那么咱们要说的是什么呢？一个是，肺的这个按摩啊，因为有一些穴位，我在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啊。一个是脾经啊，肺经的第二个穴吧，可以说在这个位置啊，大家摸一下锁骨下面，这有一个凹陷啊，这是肺经的啊，中府、云门这两个穴位。对吧？另外呢，这个背上呢有这个风门肺腧啊，就是在这个位置。大家知道大概啊，因为咱们没有学过医，没有办法用这个解剖的名词来解释，咱们就看这个位置就好了。待会儿咱们就做按摩啊，在这个地方，怎么摸、怎么按摩、怎么刺激，待会儿呢会给大家演示啊。另外呢，这个地方呢，这个太渊穴，肺经的原穴非常重要啊。然后整个这条。这一线啊，整个这一线都是肺经，也是咱们叫呼吸线啊，咱们叫呼吸线。那么这一线呢，要经过刺激。你比如说小儿，感冒发烧了，高热啊，咱们有一个小儿按摩叫打马过天河，是吧？那么就是在这个地方你要拍打啊，这有退烧的作用啊。这是这样一些个穴位要注意啊，这是中府云门，这是呢风门肺腧，这个太渊。那个尺泽啊，这一条线，这个大家知道一下啊。另外呢，还有一个脾胃的按摩呢，咱们注意这几个穴位啊，这几个穴位，一个是腹部，一个是腹部啊，这个是任脉的第12个穴位，中脘啊，这是十二啊，不是一，这是十二，这个看的有点那个。然后呢，章门啊，这个是脾胃这个。会穴，八会穴啊，这个藏会章门啊，也是那个。另外，这个背部呢，这个脾腧、胃腧，膀胱经上的脾腧、胃腧啊，那你听这个名字你就知道对脾胃有调整作用，是吧？另外呢，看一下腿上这个足三里啊，所有知道一点中医的人可能都会知道这个穴，足三里最常用的。在王莹大夫讲课的时候呢，就讲了这一个穴啊，用艾灸可以提高免疫力，对吧？这个呢，脾胃为后天之本嘛，那么提高免疫力，这个一定要刺激这个穴位啊。另外呢，调整消化系统也一定要刺激这个穴位。另外，从这个穴位开始往下，这条肌肉啊，就是咱们这个腿的这个胫骨外侧的这条肌肉啊，胫骨前肌。那么整个这一线吧，可以说都是这个叫消化线啊，因为这个。咱们中医里有个叫下颌穴，那么脾胃脾那个胃经、大肠经、小肠经的下颌穴都在这个地方啊。下颌穴是六阳经嘛，六阳经都有下颌穴，对吧？大家就记得这么几个位置啊，一个是这个，完后呢，肚脐周围也有一些穴啊，然后背这个位置，大概这个位置在什么呢？11、12的胸椎啊，这个位置。然后呢，这个腿部的膝盖下边这个位置啊，待会儿给大家演示一下。好的，记住这几个穴。
好，谢谢。把这个镜头转化到教室来给大家演示。好的，那就是给大家先演示一下这个肺吧，好吧，先演示一下这个肺经吧。肺经的按摩就是刺激肺的按摩，那个普尔梦，普尔梦，请。Primero, punto uno, 啊，太渊穴在什么地方啊？就看他这个手，看他这个手叫腕横纹的这个外侧端，或者说大指端啊，这个地方就是咱们中医号脉这个地方啊，号脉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在这摸到一个脉跳，是吧？这个地方，然后呢 ，dodola linea de pulmon 就是，哎，对，就整个这个这一线啊，一直往上这一线，咱们都会刺激啊，可以拍打，可以搓，这样的都可以增加肺的功能啊。那么这个穴。这个 nueve de pulmón 这个太渊可以按揉，对，用大指按揉，公鸟不告啊 ，preta 公鸟不告，哎，手，对，就按揉这个位置呢，可以增强肺气啊，这是一个啊。另外呢 ，segundo 那个 bendi de ije， 你来哪里是？你得往下一点，你那个镜头没有对着你，哎，稍微太远了，看不清，哎，委屈。好，就是鼻翼两侧啊，鼻翼两侧这个地方要按摩啊。你比如说，有的人他有这个叫做这个鼻过敏呢，对吧？就是过敏性鼻炎呢，咱们讲每天早上起来打喷嚏。我说你要是每天能做这个按揉这个穴，然后呢再擦啊，擦给它擦热，把这个鼻子啊早晨起来就先揉这个穴，然后把鼻子擦热，你这个症状会得到很明显的好转啊，就是使肺经啊受到刺肺的这个系统受到刺激激发啊，它的这个气血，然后呢能够起到治病防病的作用。 OK， 这是第二个。然后呢第三个按摩是什么地方呢？就是喉咙啊，捋喉咙。对，这个大家摸的这个脖子的时候呢，就能摸到这个气管，对吧？那么就在这个地方往上捋，因为当时我记得好像就是给大家电话义务咨询的时候，就是有人感染了嘛，这个义务咨询的时候我就跟他说，是吧，我说你这个刮痧刮什么地方？就刮这一线啊，继续捋，sigue masajeando啊，就是这个地方用刮痧，大家中国人都知道什么叫刮痧，对吧？刮痧对这个地方呢，就对呼吸系统的感染啊，或者这个扁桃腺炎啊、咽炎啊啊，甚至包括有一点气管炎的时候，那么呢，刮痧这个位置呢，都会起到很好的作用啊。好的 ，siguiente。那么下一个呢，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穴位，在这个我们讲在两乳之中啊，就是这个胸骨这个地方，你要给它做按摩啊，胸骨这个地方做按摩，用手点着这个位置，可以找一下啊，继续 ，no， 对，可以用手按压一下这个位置，有很多人这个胸骨啊，你按压的时候它会疼，很疼啊，特别是有一些心肺功能不好的人，这个地方很疼，所以你就是。这样使劲的这个捋啊，用一点力啊，稍微有一点点疼啊，这样呢就会这个促进这个上焦的这个气血的这个功能啊。然后呢还可以做什么呢？就是拍打啊，对，golpe啊，对，拍打啊，就拍打这个我们叫振奋肺气吧啊，振奋肺气吧，这个作用啊。那么后边这个背部这个穴位呢，咱们前头说的这是风门肺腧这个部位呢，后边的 OK， 后边这个穴位怎么刺激呢？那个那得乌说也是第十二十三啊，这三个十二十三膀胱经的第十二和第十三个这个穴就在这个位置，它的名字叫做风门肺腧啊，这个对感冒啊、外感啊都是很有作用。那么新冠呢，它影响到肺，对吧？这个位置也可以要做按摩。然后自己做的费劲呢，可以让别人来
帮一下啊，但是呢，这个一般自己从上头这样够是能够够到啊，这个做一做这个按摩啊，这几个呢，按摩的方式呢，就是主要是针对这个肺的啊，肺系统。OK，啊，下边呢，咱们看一下这个脾胃的，下面看一下这个脾胃的啊，对，还有一个就是前面的这个中府云门啊，就是咱们刚才说的锁骨下的这个。锁骨下边这个窝啊，这个呢可以按揉，也可以用这个手啊，你给他看一下那个 bigo de la mano，哎，说 con este postura 啊，就是用这个手型去敲打这个中府云门这个窝，对，这样的敲打呢就会也会有刺激振奋胃气的作用啊，los dos lados，谢谢，好的。OK，好的，OK，啊，这是刚才简单介绍一下这个肺的这个按摩啊，肺呼吸系统。那下面一个呢，就是也是咱们最后的内容了吧，就是这个消化系统的一个按摩。OK，你看你怎么把那个床弄近一点吧？哎，对，行，OK，就这样就行，挺好。好，先躺下一个。这个按摩呢，那个雨田躺着吧，那个 Marta 在边上，在他脚的位置站着就行了，稍微往后一点，Marta 稍微往后一点。un poco hacia atrás, Marta. Hacia izquierda, un poquito hacia izquierda. OK, vale. OK, bien. 一般这个按摩呢是躺着做，但是躺着做，因为咱们不是看不到嘛，所以那个。Marta 呢，就是站着做这个动作，大家看一下啊，先给大家看一下啊，做一个第一个动作啊，我们叫这个，对，推左右推腹，empujar izquierda derecha，左右推腹，好，开始做吧，左右推，empezamos，推，对。就是做这样左右推腹的动作，用掌根，对，演示一下，用掌根推，con el talón de la，就是用掌根呀，要推的比较深啊，推的比较深，OK，啊，用掌根推，啊，sí，seguimos，sí，左右推腹，一般的那就是四下啊，一个来回是一次，推一次呢，往下挪一点，再推一次，再往下挪一点。那么在哪个范围里推呢？就是从上面这个骨头，就是肋弓这个地方，一直推到下边耻骨联合这个地方，啊，就是四个来回推到下边，然后重新再从上面推，啊，de arriba hacia abajo otra vez，啊，要躺着做啊，要肚子放松的躺着做，OK，注意点，啊，那么下面咱们再做一个呢，就是疏通中焦。啊，就是从这个胸腱联合，就是胸骨最下缘这个地方啊，然后呢，一直往下推，推到这个耻骨啊。OK，empujar de arriba hacia abajo. Empezamos 啊，开始，好，继续做，seguimos 啊，就是这样推。那么这样推的时候呢，如果你肚子很放松的话呢，就是可以有时候会听到里头有水的声音，要开推开了的话啊。因为这个一般的多数的人，那中焦体位啊都有一些瘀滞啊，有时候他自己不觉得疼，但是用手一按，哎呦，我这肚子怎么这么疼啊？啊，很多人都会有这种感觉啊，因为临床上我们看到很多，这就是中焦的瘀滞。那么通过这个推呢，能把这个中焦瘀滞给它去掉啊，这是一个手法啊。OK，像这样的手法一般就是做半分钟到一分钟。啊，那么下边咱们做第三个手法，就是揉腹啊，massagear in the abdomen，对，做揉腹这个动作啊，就是以肚脐为中心做揉腹，那么就涉及到刚才说的一些个穴位啊，涉及到刚才说的一些个穴位，但是大家就是揉腹就可以了。传统的来说呢，就是顺时针方向36次，这个逆时针方向也是36次，那么这么作为一个保健啊。但是如果说有具体症状的话，那就要辨证论治，根据你的症状
是哪个方向做的多一点，哪个方向可以做的少一点这样的情况啊。In sentido contrario 啊，这个是反方向啊，揉腹啊，比如说有便秘的情况呀，或者有泄泻的情况呀，啊，它揉的这个方向就是不一样啊。好的 ，OK。这是三个在腹部的按摩啊，那么第四个呢，把这个促进这个胃肠系统的第四个呢，就是在这个背部啊，看一下这个背部的这个穴位。对，啊，这个怎么按摩呢？我们用的呢是这个，这叫这个就是掌指关节这个关节这个骨头这儿啊，因为这样呢按摩起来才会有力啊。刚才给演示了一下骨头这儿。也是躺着，躺着的时候呢，这个背比较放松啊，然后呢，用这个骨头呢，就是左右动，是 puede masajear izquierda derecha， OK， 就是这样的一个动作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动作，一侧一侧，然后 one lado， un lado y luego otro lado， 就是这样做的时候呢，就是先做一侧啊，然后做另一侧啊，每一侧呢都是半分钟到一分钟。这个位置怎么找呢？就是刚才咱们说的脾腧、胃腧啊，这个就是你大概吧，只能说你就是摸在这个中间的整个这个背啊，在中间的这个位置啊，这是对应于第十一、十二胸椎的这个棘突这个位置。那么一般情况下呢，说我不太会找，那没有关系，你就用手啊找那个反应点啊，如果真的有胃肠有问题的人，在这个地方是有痛点的啊，你摁的时候它会酸痛啊，这个就可以，就酸痛的地方你做就可以了，好吧？这是背部的一个按摩啊，然后呢，最后一个呢就是刚才咱们说的足三里啊 ，grandis de stomaco 啊，看一下腿上啊，看一下腿上，就是咱们这个骨头。有椅子吗？搬个椅子，这么站着受不了。哎，对，就是咱们这个胫骨啊，胫骨前头就是咱们小腿骨啊，就这个迎面骨啊，面门骨啊，你从下往上捋啊，从下往上捋，碰到一个，哎，一个兜背，咱们就是碰到一个坎儿的地方。那就定这个穴啊 ，localizar el punto primero 啊，哎，就这么捋捋上来，碰到这个一个就一个坎儿，就在这个高度基本上，然后呢，向外一横指 ，un dedo de ancho hacia fuera， 哎，就是用你的食指啊，从这个骨头向外侧一横指向外 ，hacia fuera， hacia fuera。哎，说，这个位置就是输三里的位置啊，这个大家可能能够，因为上次王大夫讲的时候已经给大家解释了哈，待会儿咱们可以回头再看一下那个图，就这个位置呢就是要按摩啊，然后呢不光按摩这个位置，还要整个这个肌肉往下啊，这个位置是重点了，然后整个这个肌肉往下 ，OK， 对，马萨黑亚多多拉利尼亚 ，OK。那么如果说我手按摩太费劲儿，是吧，而且力道不够，那么还有一个方法呢，就是用这个外踝来按摩。OK, Marta, donde al lado de la camilla? 对，就看那个稍微往右一点，你再往后一点，没有看到。再往hacia atrás, poquito hacia atrás, para que se ve tu pierna. Eso, muy bien. 啊，就是这个姿势，sí, puedes hacer. 对，就用这个动作啊，特别是看那个躺着的，用那个外踝来按摩这个穴位是效果非常好啊。你这个躺在睡觉之前啊，醒了之后都可以做。啊，这个两边一按摩，这个整个对体位有调整作用啊，可以用脚跟all in tobillo externo 啊，这个用那个外踝骨来按摩，效果更好。OK, yes, 啊，这就是几个按摩的这个情况啊，这个几摩按摩怎么做啊？那个
好的，就这样。那个欧丽比亚，把镜头转过来一下。好，这个呢就是刚才说的那几个穴位啊，这最后用脚按摩的这个位置啊，背部的，咱们现在说脾胃啊，背部呢就是这个位置啊，还有呢中焦啊，整个腹这个位置啊。那么这个如果咱们说是这个整个的情况呢，就是这样的啊，脾胃的按摩，一个是左右推腹啊，一个呢疏通中焦，一个摩腹，一个点揉点按脾腧胃腧啊，点揉足三里啊，不光足三里了，还有这个就是腿上这个啊，足三里和下边整个的这个消化线啊，这是脾胃的。另外呢这个肺的啊，一个呢是按摩这个太渊穴，这个太渊穴就是寸口这个位置啊，这个有把脉这个位置啊，整个前臂肺经啊。另外呢就是这个揉这个鼻啊，迎香穴啊，疏通这个鼻嘛，气道是吧。另外呢捋喉咙啊，咽痛啊，喉咙痛啊都可以的。另外呢拍打啊，这个痰中肺腧，然后呢再敲打前面锁骨下边，锁骨下边这个窝啊，这个中府云门啊，就是这么几个按摩的方式啊。行，这个因为中间断了一下，咱们这个时间有点超时了啊，但是呢希望给大家能够解释清楚一点吧。这个按摩呢就是这么一个啊。那么为什么要做这个肺部的系统的按摩和脾胃系统的按摩呢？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新冠当时死这么多人，为什么呀？就是生了很痰呐、啊，痰在里头排不出来啊，最后人被憋死了。那么中医讲呢，脾胃是生痰啊，的地方啊，脾为生痰之气啊，肺为储痰之气是吧？这个脾胃是生痰的地方，所以说这个肺里这么多痰，为什么呀？因为脾胃功能不好啊，所以呢这个湿气化不了，所以就生痰。啊，那么就影响这个肺的这个通气，就是氧气在从肺泡里进不到血里头，那么人就憋死，对吧？所以呢，要把这两个系统的精气的这个系统的这个气血呀、功能啊，能够得到一个激发，那么呢就能够缓解症状，或者是预防或者治疗啊。这是给大家简单的这个汇报啊，怎么样的预防？好，这个是咱们这个讲座的主要的内容啊。那么最后呢给大家一个小的处方，非常有效的，而且非常简单的啊，特别是这次新冠我说不要害怕，没有问题，特别简单。什么呢？就是陈皮白萝卜汤啊。我这嘴上简单说一下啊，大家如果感兴趣以后看记不住可以后边看回放。一般是什么呢？陈皮大家都知道哈，我就准备了一下，你看我这家里头都是吃的，所有的橘子皮都保存着呢，没有扔啊。用什么呢？晒干了，晾就晾干了啊，晾就晾干了。白萝卜咱们中国人都知道啊，给西班牙人解释很困难，什么白萝卜他们用的少是吧？中国人都知道，就一般的一天一个人一天什么剂量呢？一个拳头这么大小的一个萝卜，或者这么一段白萝卜吧。啊，切成片，然后呢弄三个这个橘子的皮，晒干的更好。他说你当时没有晒干的，那你用这个新鲜的也可以代替，但是这个味儿不好啊，效果要差一点，但是也可以。因为西班牙人他不会家里存这个东西，他们就用新鲜的，对吧？那么呢就是熬汤，先把这个橘子皮搁水里开火烧是吧，开锅了以后把白萝卜搁里头小火炖啊，在开锅之后5到10分钟，然后呢就关火闷着，然后等它凉了以后呢你就喝啊。这是我刚才说这个是一天的量啊，这个一般我们搁呢500到600毫升的水，那么早晨喝一半，晚上喝一半，那就是早晨250到300毫升，晚上250到300毫升啊。用这个白萝卜，这个是我的道医师傅啊，陈以甲师傅介绍的。这在什么时候告诉我们的呢？在武汉的时那个疫情的时候就告诉我们，说你们就喝这个没有问题啊，我们就喝这个，我是对新冠是一点问题都没有啊，继续工作嘛，到现在没有任何问题啊。
特别是当然说，你说我每天喝也不能喝呀，就每天也不需要每天喝。你比如说今天跟朋友有个接触了，或者说今天哎呦单位有个人生病了，我这是不是要预防一下呀？哎，你就喝个一个星期、5天、一个星期啊，那你平常说觉得挺好的，那也没有必要常常喝，对吧？那么我是怎么做的呢？就是这个汤在每天呢，在吃这个 VC 啊，我 VC 就是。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我想这个大家可能都，这个镜头可能看不太清，就是这个咱们这儿的这个超市里买的这个 VC 啊，Vitamin C 啊，它这个一片儿是就那泡腾片，500毫克的一片儿啊。你要平常一般的，咱们就是一天保健的500毫克，但是你要作为治疗，或者说我有针对性的预防，那一天要吃2到3克啊。你要是个儿大点的人吃3克，个儿小点的人吃2克，那就是4天啊。它500毫克一片嘛，就是0.5克一片，你要吃4片，就是2克，对吧？就是你这个白萝卜陈皮汤加上这个 VC 啊，一天效果就非常好。啊，它这个预防的效果非常好，这个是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啊。好的，那我今天这个讲座虽然超了点时哈，因为我也有责任，但是咱们这个中间也耽误了一点时间哈。好的，那么讲座呢就是到这里就结束哈。这个我说的中医讲座。那么这个系列讲座呢，刚开始也说了是吧？是得到了咱们。中国驻西班牙大使馆的大力的支持，也得到了各大媒体的支持，所以在此呢，对他们呢都表示，由衷的感谢啊。那么下面呢，请我们大使馆的韩雅慧参赞呢，给咱们做一个总结发言。好，谢谢大家。大家好哈，到今天为止呢，中医抗疫公益系列讲座就结束了。讲座呢，连续举办了4场，那么来自马德里和马拉加2个城市的4位中医师，邱建荣、王莹、邱新红和蔡健呢，从用药、灸法、食疗、锻炼和推拿等等这几个方面哈，给侨胞讲解了如何认识新冠肺炎病毒，如何预防和治疗新冠肺炎。以及如何通过自我保健加强自身免疫力，讲座呢是非常实用的，而且方法也简便易行。这里呢我想说的是，中西医啊各有所长，在疫情之下，我们是希望大家呢能充分利用当地的资源，中西医结合，优势互补，合作抗疫。为了办好这次系列讲座哈，主办方西班牙华侨华人妇女联合会。和西班牙中国中医师学会做了精心的准备和细致的安排，承办方欧洲时报也付出了很多的努力。华夏之声广播电台的台长丁大伟作为特邀主持，全程参与了4场讲座。侨团和华文媒体的这种精诚合作，保障了这次系列讲座的圆满成功。所以呢，在这里让我们对他们的付出表示衷心的感谢。当前啊，咱们这个疫情形势其实还是不容乐观的。我也衷心的希望咱们广大侨胞能够高度重视疫情防控，还是保持警惕，不要松懈。外出的时候呢，还是要做好个人防护。我们现在所做的所有的努力，都是为了既保护侨胞本身的健康和生命安全免受威胁，同时呢，也让我们正常的生活尽可能的少受干扰。希望咱们大家呢能够一起努力。好的，谢谢大家。好，感谢韩参啊，您那个，你也辛苦了，您跟那个领教处的同事们也都辛苦了，非常感谢啊，这次那个我们系列讲座，这次所有医生的给我们带来的4次的这个讲座，也感谢呢所有呢这个我们参加收听收看我们4次系列讲座的所有的侨胞，大家可以回头啊，可以通过那个回看，再次的去那个感受一下，尤其有一些可能当时一下子没能够看清楚、听清楚的呢，可以通过回看进行一个那个再次的一个理解。同时，如果有问题的话，也可以联系我们西班牙中医师学会的这个医生们哈，给大家答疑解难。好，再次感谢各位侨胞，我们下次的活动再见。OK，等一下，我把这个，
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我可以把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哈。那个是如果有什么问题呢，大家可以打这个电话，也可以做这个这个叫什么，这个网页都可以跟我们咨询一下啊，就是这个情况。另外呢，我有一个录像，就是刚才讲的那个推拿那个练功的录像啊，到时候我呢也发给这个这个技术人员吧，把它挂到这个录像的咱们这个会议录像的下边，就是八段锦的录像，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就是感兴趣的自己在家学一下，希望对大家的这个保健呀、抗疫呀，又起到一个真正的起到一个作用啊，不要走马观花看一下，好吧？好的，那就谢谢大家了啊，谢谢各位的参与。